那个刚刚这位先生有讲那个行政程序法，好，行政程序法，讲说听证程序是可以公开录影录音，这个没有问题。这个事情我不知道，就是说我比较先前的认知是说，就是有听证、有公听，然后有陈述意见，有不同的形式，它可能就是最大的那个意义还是在于让人民陈述意见，但是听证比较是，就是说，跟利害当事人有关，他就是邀的对象可以只有这个，但是公听的话就是普遍所有都可以，所以我不知道永春那是听证还是公听。那是听证，他4479之后他都必须办听证，他都必须对都必须办听证，但是听证他邀请的对象是公众还是说利害关系人，这个好像。我印象可能是比较旧之前的资料，是说听证是它可以是真的，但是那个问题是说台湾对于听证程序其实是很混乱的，它可能就是在很多的行政法里面，它就是台湾其实比较就是公法行政法是比较还处于幼稚园的状态，就可能比较没有那么发达的状态，比较还在但。学法的人大部分比较早期都是学刑法、兵法、商事法、这个宪法，但是就是宪法跟宪法有关的公法的这行政法的这一块比较弱一点。那在引进很多就是立很多行政法的时候，常常要去抄国外的，那国外可能有听证程序，有公听会的程序。这个红你可能比较知道，但是就是说他抄进来的时候，那个体系是非常混乱的，有的程序是听证，有的程序是公听，那所以学者在解释的时候也有很多不同的意见跟说法，有的是认为说，听证可能是比较就是利害关系人才可以参加的，所以可不可以录影录音这件事我不知道，但是公听的话是绝对没有问题的，我的理解好像是这样。我应该这么讲，就是我所知道的部分，因为听证跟公听来讲的话，以现在的状况来讲，公听会比较没有那么严谨跟松散，做成的决议也仅供参考。听证会在行政程序法里面的规范是较为严谨，而且包含邀请的对象跟人的部分的程序，包含民众可以去做一些表达意见的某些的记录注记的部分，它因为跟行政的某些裁量权的部分有一些关联，所以如果在听证所做成的决议，官员却忽视没有做记录或干嘛的话，这未来会引起比较多的行政，可能未来可能包含牵涉到这个我们讲的是有罚则处罚的一些问题，公听会就比较形式上的部分，而且听证会的程序基本上是会比较严谨一点，然后公听会的形式在界定上并没有一定要什么方法，你也可以业者大家一人10分钟，或者主席也可以讲5分钟，也可以一人发表30分钟，他就自己可以去做很多主席自己来做裁释的部分。所以可能之前增进是我们台湾开公听会比较多，就变成因为法规不清楚，所以我所知道可能就变成是主席就会最大，他开不开放干嘛的，只要角力都有机会。我记得我们那时候为了松烟啊什么的相关一些案子，或者是包含那个内湖慈济的案子的开发，几乎只要开这样的公听会，你有给他角力，现场主席都可以马上裁示 O 不 OK。要不要做什么来调整？这跟听证的要求的一个严谨的程度可能会比较不同，约略的不同。他们讲的是，就是其实可能大家比较关切的是，就是采访的权利。对，所以这是两件事啦，就是说这当然，所以这个蛮有趣的是说，我们今天在讨论的问题牵涉到的部分，有一些真的叫做知的权利的开放，有个可能单纯回到，也许今天有些人来是谈，我就是一个公民记者，我在谈的是技巧，我来这边想学的是什么样的方法，不管是无所不用其极，走旁门左道，只要能得到我要的讯息来揭露。或者说我们谈到是在做资讯接入开发，那刚刚琼也提到，我觉得的确公民团体的角色的跟所谓的他以媒体作为职制的这样的一个角色上来讲，那个定位的确不同。可是因为现在公民团体某种程度的确打破了我们讲的新闻到底要不要客观，新闻能不能主观，我觉得公民团体某些时候在角色上
的确也许都有一些他对于他自己的一些价值的部分，当谈的主观并不是指就是偏颇报道，而是说我就很清楚的我的角色就是如何，我对于户数就是很清楚，我从这个角度来讲我怎么去揭露这些讯息跟内容。那我还是要讲，因为媒体现在的发展已经非常的多元了，比方说刚刚讲的苹果给我们那种即时，我们自己都有后台可以去上，他唯一我们去见过社长，他唯一的要求就是你不能做商业的广告，所以其他都可以。那我其实今天来这边我也可以跟大家拍张页说工作盟今天来这边然后干嘛干嘛，我 就可以上即时新闻，不管有没有人点阅，我的意思是说那这样我的角色到底算什么？他只是给我们一个叫单纯平台，或者我已经在扮演所谓的公民记者的角色。我必须讲，因为媒介的多元，那条界限的确越来越模糊了。那当然也因为这模糊，让政府这些官员有借口，就是他又会说无法分辨啊，要怎么分辨？当然，所以之前也有过立法院，我们曾经有一段时间甚至协调说。他说 OK 啊，好了，我可以开放给你们独立媒体记者或公民记者进来，但是你们要告诉我谁是。其实那时候我们就愣住了，对啊，谁能决定谁是？这是他到时候又设了一个陷阱，让你又决定谁可以谁不可以。所以这的确是一个我们认为比较麻烦的问题啦。所以以公民盟我们自己的角色，至少看立法院的解放，我们还是认为你就依规定该开放、该同意、该可以拍照、可以录影，或者你们自己就自律一点。把所有的东西做好一点，因为他们基本上还是半推半就。像以前我们看转播，他说不用看啊，我们转播的话，我还记得我们有一个笑话，就是那时候我们要求要进入旁听，然后黄志雄委员就跆拳道国手，他很自豪咨询说，我当时当赵伟的时候，我从来没有开放人家进来旁听，他觉得那是他了不起的功德这样子，或者他的绩效。那我们那时候就有点调侃他，他说大家在家里看就好了，干嘛来立法院看？那因为他自己是选手，我们就说你难道会鼓励我们的民众说你千万不要来体育馆看选手比赛？你们在家里看转播多好啊，那个紫砂球可以看到他怎么握，你看你平常根本看不到，就不会啊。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都还是必须要，我觉得有点还是以我们的角色来讲，还是自的权利的解放。至于用什么方法、什么角色、谁可以做，老实说，以我们的角色来讲，我们认为没有关系。这本来就应该更多元才对。那回到我刚前面一开始讲的，我还是觉得我们自己都被设限在很多的事情。我们官员不管是恶意的或无意的，包含我们刚刚讲到保证金20万，我们那时候曾经为这件事情到中选去抗议说你应该调整保证金，然后因为我们挑的那一天是中选会的委员要开会，然后就有比较支持我们的委员进去提案说我们是不是应该来讨论保证金20万要不要调整，结果里面的有委员竟然说啊，调整如果20万都拿不出来他干嘛还出来选举。他没有错，他用课本来盖，他认为说20万还叫贵，你如果20万拿不出来的话，我建议你不要出来比较好，因为你20万都拿不出来，你怎么敢出来选举？你就可以想到那个国家机器到最后已经变得是很怪异。这跟我们他们来回答我们说，那场地不够大啊，什么你不够大，那排队嘛。如果他真的那么热闹，反正就排 iPhone 6一样，想要排队，孙琼你就会待会说我要忙，我要到立法院排队，因为明天很热门的部分就排啊，拿号码牌也好啊，网络登记也好啊，就前多少天都可以啊。我觉得那个部分大家都是我们觉得那个不是理由，你就算只有5个座位，我们也甘愿你放5个座位的额满为止，我们都甘愿。所以我觉得这是慢慢要去挑战他们的。补充一下刚刚想到的，也是。